千个人心中就会有一千个哈姆雷特，一千个人心中也会有一千个梦想中的家。爸爸觉得一个安全的国度，安居乐业的大环境，能让家人生活过得越来越好的家，是他梦想中的家。妈妈觉得高颜值的设计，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，家里窗明几净，有足够大的空间，但又不缺乏精致，方便购物的家，就是一个理想的家。小朋友觉得玩对于我来说是最重要的事，童年是属于我的，我只负责快乐，其他的我不管。欢迎回来新加坡房产日记，我是人在新加坡天天陪你看好房的节目主持人 Paco。 今天我所在的位置啊，就是新加坡的大湾区南部滨水新城，现在我就在这个地块的中间。那究竟今天带来的这一套豪宅能满足爸爸妈妈还有小朋友的需求呢？只有小朋友才做选择，大人永远都是我全都要。那现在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由本地著名设计师 Peter Tay 带来这套顶层豪宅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一起走一个。欢迎回到你七楼的家，跟以往一样啊，我们从我们的私人入户电梯玄关进入我们的单元。在我身后的呢，是设计师已经为你做好的到顶的鞋柜，分上下两层。在这边有更大的亮点呢，就是我们椭圆形的 LED 全身镜子。出门之前呢，打理一下自己，以最佳的形象迎接新的一天。那我们进入我们单元看一下。单元总面积4887平方尺，约456平方米。户型的设计呢是四房六卫，带独立的佣人房，还有我们后面的空中花园。户型从功能上分为空中花园、动区和禁区。那我们就从动区开始吧。进入大厅，最抢人眼球的就是16米宽的全玻璃窗及窗外的圣淘沙海景，加上 3.2 米的层高，圣淘沙海景让我们来一个放大版。阳台前，海湾对面的旧环球影城，小朋友一定喜欢的地方。从景观阳台回来就是我们的会客厅和餐厅，设计师大胆的使用镜面和大理石材质，非常聪明的让户外的景色和自然光线在大厅反射，这种设计和法国凡尔赛宫的镜厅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明亮的大厅和清晨的海景永远给人满满的正能量。疫情很大程度上了改变了人们的生活，现在大家都喜欢在户外呼吸新鲜空气，那在家里呢，有比较大的户外空间就变得特别重要。既然来都来了，那就看一下我们的空中花园吧。这边区暂时只是简单的设置了一个烧烤区和带私人按摩池的休闲区，这就是像国画里留白的部分，可以有更多创作和想象的空间。在过往一期 Interlace 顶层豪宅的节目里，我们曾经也介绍过如何使用这种户外空间，在不影响整体容积率的情况下，做成可打开式的小亭子也不错。如果有些人喜欢种植绿植，不满足只有绿化墙，可以来个彻头彻尾的改造，把这片区域改造成可以供全家玩耍、看户外电影的地方。有健身习惯的朋友也可以考虑做个户外健身房，拉伸、力量、有氧，吹着海风，无缝切换。看完了空中花园，就来看一下我们这个房间的禁区。进入房间之前，就是我们的家庭房了。到顶的展示橱最适合的就用来放手办了。你是喜欢这样的、这样的，还是这样的？在公屏上敲给我。家庭房同时也是进入四个房间的过渡区，四个房间全是套房。进来第一个套房，美观节省空间设计的非墨菲床莫属，最大的节省空间。这个房间偶尔亲朋好友来的时候把床放下来，平时可以作为一个书房或者工作间。
进来第二个房间就是我们的主人房，有双面的全落地玻璃窗，阳光无死角。我最喜欢的是我们的衣帽间，还有我们的卫浴间，因为这空间足够大，还有大片的落地窗。而另外两个房间分布在家庭房的另外一侧，同款的落地窗设计，到顶的衣橱，从一些细节看得出来设计师的用心，例如更加美观的空调隐藏式设计和转轴设计的每一扇门。细心小伙伴也许就会问，怎么这个房好像没有看到厨房，因为厨房就隐藏在家庭房的后面。喜欢明火煮食的朋友，一片大片的窗，远离大厅的厨房显得特别重要。那我们已经提前为你安排上了源于法国1684年的奢侈品牌 Dietrich 的旗舰产品 Piano 系列。这个系列最大的特色呢，就是它的热度是可以追踪你的餐具。那我们除了准备这个以外呢，我们还准备了它全家桶的系列，总共是六合一。我们这边有同一品牌的抽烟机、明火的两个炉灶，还有我们的洗碗机、烤箱、微波炉，还有我们豪宅老朋友 Sub-Zero， 在我们上一期的节目里头啊，它也曾经出现过。再有一个跟我等高的一个酒柜，有亲朋好友来相聚的时候，从来就不会缺酒啊。厨房旁边是隐藏的佣人房，同样是节省空间的墨菲房设计。厨房后面是洗衣干衣机以及佣人可以独立使用的洗手间。先带来这套豪宅就看完了，你会喜欢这套海景房吗？喜欢的朋友在公屏上给我敲一。但其实这套房还有更多的优点。新加坡在未来的10年到20年里，会建比现在金海湾大6倍，集工作娱乐于一体的宜居南部滨水新城，而吉宝立山景 Coral 正好在这个地块的中心位置。现在配套已经很成熟了，吉宝湾和圣淘沙一样，一出门就见海，背靠的是适合运动的网红公园花博山，海的另外一头则是圣淘沙风景旅游度假区。圣淘沙也将迎来2.0版本的升级改造，东边步行5分钟则是新加坡最大商场之一，由日本设计大师伊东丰雄设计的怡丰城 VivoCity， 西边则是枫树科技园，像谷歌等著名 IT 公司的亚洲总部都在这，驾车10分钟左右到达中央商务区 CBD。 这些跨国公司的工作精英们都喜欢在这边居住，做您的邻居。有句俗话说得好啊，生活不写意则工作无意义，生活不就应该让自己走进那个舒适区吗？同业小伙伴给我比个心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如果小伙伴们觉得我们的视频做得还不错，记得点个赞，同时点击右下角 subscribe 关注按钮以及小铃铛，以便继续追踪我们的节目。同时欢迎添加我的微信公众号和视频号以及其他频道，我们将为您带来更多的好房产。下期节目见。